咱就是说，就看这个面雕，大家能相信这是一个国模机娘吗？空战、陆战双形态的玩法，考虑到双百的玩家呢，还给到了一个双素体的配置，甚至在这个基础上面还给到了一个休眠舱，一个十分百搭的配件，可以还原一些小场景。那么今天带来的呢，就是开天之创的首款产品黑天鹅艾莉西亚，也算是一个大家期待已久的机娘，最近呢也是开始出货了。如果预定的早的话，大家应该已经玩上了。讲真心话，应该有不少人和我一样是被本次的面雕吸引来的，因为本次的玩法跟配件呢比较多，我这边呢也给大家做了一个分段，大家可以按需观看。也希望本次的一个长视频呢，能给在观望的朋友有一点帮助。因为本次呢是一个双素体的配置，所以咱们先来看常规的一个素体。本次的艾莉西亚呢，身材体型是介于少女跟成女之间，主要是取决于她的头。因为本次的面雕呢，其实做的是偏幼感的，衣服呢主要是一个黑色主色，然后搭配了一个灰色的色差分色，点缀色呢采用的是一个玉兔装的金色，整体漆面效果呢还算不错。在大腿以及小腿部分的零件呢，全部采用的是一体零件，不会有左右盒的接缝。不过大腿处的零件呢，仔细看的话还会有一条合模线，大家如果介意的话，可以用砂纸稍微打磨一下，就有一个比较不错的观感。当然，在屁股以及胸口这边呢，也是有塑造出属于女性特征的一个曲线线条的。整个线条做的呢是比较保守的，说实话就是点到为止。整体的重心还是放在了一个武装部分上面，在素体上面还是稍许有一些遗憾的。当然，整体的一个身材比例呢，做的是没什么大问题的。再加上本次的一个面雕确实是加分项，所以摆一些正常的小动作，摆起来都是比较适合、比较好看的。这里呢是有一个加分点的，本次是有给到一个类似兽屋那种的辅助站立键。玩过机娘的应该知道，机娘的脚部接地面积是比较小的，自主站立比较困难。那么有了这个站立键呢，整体就可以不依靠支架，实现一个比较自然的站立。头发部分呢，咱们来看一下。首先，在头发的锐度上面是非常高的，发丝一缕一缕都是有体现出来。同时呢，整体的分界呢分的是比较细的，所以整个头发呢由内而外，短发的一个层次感是有体现出来的。整体的头发表现呢，我个人是比较满意的，并且在这么多分界的情况下，头发的一个接缝呢也是比较小的。面雕部分呢，我最喜欢的一张面雕就是这张面无表情的平静脸，它是一个可动眼的配置，因为可动眼，所以说眼眶会比较大，而这种动漫风格的脸呢，相比于写实脸，大眼睛是完全不会违和的，反而会将人的视线呢集中在他的眼睛上，而他的眼睛又恰好是一个异色瞳，所以整体一眼上去的观感是非常好看的。同时呢，这边也要说一句题外话，因为它是可动眼嘛，所以你可以像我一样将它的眼球向上调，只留半个，搭配这种平静脸的面雕呢，就可以营造出一种35短发少女的感觉。而在其他面雕部分呢，是有2个遗音面雕和一个怒吼的可动眼。遗音面雕呢是一个俯视跟一个斜视，剩下的就是一些空白面雕，可以自行的 DIY。遗音面雕呢眼睛是比较清晰的，眼眶这边呢会更小更锐利。这个区别呢还是比较明显的，大家可以对比一下，左边是可动眼，右边是遗印脸，两种给人的感觉呢是截然不同的，这个可以看自己的喜好来选择。面雕的替换方法呢是比较简单的，前发整个可以直接拆下来，然后直接替换面雕，比较方便。可动眼的眼球呢，采用的是一个十字调整的一个方式，搭配上附带的调节杆呢，就可以轻松的调整瞳孔的位置。这里要简单的提一嘴，眼球的这个调节杆呢是收纳在这个地台里面的，大家开箱的时候千万不要忘记调节杆在这个里面，不要到时候找不到了。而在胸部装甲呢，本次也是有给到了2个选择，左边呢是超大杯，右边是大杯，整体安装上去的一个效果呢就是这样子了。条款呢并不是平胸啊，实际上就是大跟超大的区别，这个的话可以自行选择安装。之前看到资讯视频里面，大家有很多人是吐槽这个领口的这个灰色零件，实际上这个灰色的零件是单独的分件，所以说它是可以单独取下来的。取下来之后呢，两边用来固定的这个装位呢，实际上并不算是很明显啊，所以说取下来之后整体观感也还不错。如果动手能力强的话，直接将装位剪了，然后将这个零件改成磁吸，或者直接披一个围巾也是没什么问题的。顺带一提呢，本次艾莉西亚头部球冠的这个接口呢，给的是非常深的，所以整个头呢是可以实现一个非常大程度的一个上抬。大家拼装完之后呢，可以适当的向上提，这样子会露出脖子，更加好看一点。接着咱们简单过一遍可动，首先脖子这边呢就是正常的一个关节组，因为领口的零件呢会有一定的影响，所以整体低头跟抬头的幅度呢就大概是这样子了。侧摆呢同样也是依靠这一段关节组来实现，整体侧摆的幅度还是比较大的，摆出这种回头探头的动作呢是比较自然的。手臂呢没有任何肩胛的装饰，所以说整体的幅度是非常大的，150度轻轻松松。手臂虚手呢是单段的关节，整体幅度呢是在140度左右。手臂是附带平转关节的，不过这里比较紧，建议是打磨一下。
这里要提一点，本次艾力西亚的内部骨架结构呢，采用的是一体成型的骨架，因为都是用的 POM， 整体的紧实度是非常高的。那同样的，换来的组合度呢，可能就需要稍微大力一点了。所以在这种球关的位置呢，建议是稍微打磨一下，这样安装跟把玩呢会更加舒服。腰部这边呢，为了美观度，采用的是一体造型，所以弯腰幅度非常小，后仰的幅度呢是比较理想的。腰部的侧摆幅度以及旋转的幅度呢，全部都是依靠上半身来实现的，整体幅度还算是够用的。两侧的裙甲呢是通过胯部的装位进行连接，旋转以及微调角度呢都是没什么问题的。屁股这边呢是单独的一个分件，是留有了一定空间，可以实现一个腿部的避让。整体的一个前踢后踢呢是可以实现一个一字马的造型。侧踢在裙甲避让之后呢，也是能达到80度左右的水准，差不多也能接近一字马了。大腿呢是附带平转角度的，腿部的弯曲呢是常规的双段关节，幅度比较不错。膝盖这边的造型呢也比较完整，不算割裂。脚部这边呢，脚尖单独的分界，可以单独进行一个角度调整，整个脚的上下摆动的幅度呢都是非常大的，并且整个连接呢也是一个斜插装，所以说整体的接地也是比较不错的。接着呢，咱们来看一下武装部分。本次的武装说实话还是比较多的，玩法也比较多。武装体的切换呢是比较方便的，只需要更换手脚以及安装一个背包就可以实现。而本次呢是给到了双束体以及双形态的一个武装装备，左边是陆战，右边是空战，整个外观造型呢是完全不同的。同时在背包、专属武器以及一些联动效果呢，全部都是不一样的。也就是说，你是完全可以体验到2个不同形态的玩法。咱们去掉背包以外呢，空战跟陆战最大的不同就是腿部的装甲区别。咱们呢首先来看陆战，陆战整体呢就是黑灰的一个四叉分色，整体装甲呢都是厚重的包裹了全身，在后方脚后跟这边呢还有一个陆战履带的一个造型。陆战腿部弯曲的时候呢是有做到一个联动效果的，随着腿部慢慢弯曲，内部的压感呢会随之联动，上方的零件呢也会随之避让。脚部这边呢采用的是球关进行连接，所以整体的调整范围还是比较大的。而空战的腿部呢，整体的颜色会更加多，它会增加蓝色跟金色，还有蓝色的透明件，整体的造型呢也会更加纤细，更加轻盈。与陆战的履带相对应的，空战这边呢也有对应空战场景的一个可调整的推进器喷口。随着腿部弯曲的时候呢，两边的蓝色推进器呢也会形成一个角度的避让。在空装的脚部这边呢，也同样是用球关进行连接的，可以自由的调整角度。而不管是空战还是陆战，整个手臂的造型呢是完全一样的。武装手臂呢是双段关节的，所以整体的屈肘幅度呢会更大一些，并且大家有没有看到，在手臂的旁边呢有一个孔洞？这个孔洞呢就是用来安装咱们的这个肩甲的。空中的肩甲呢就是一个小的黑色零件。而陆战这边呢，就是一个巨大的肩甲，整个肩甲呢，相信大家应该也很眼熟，它是效仿古代将3个甲片进行一个纵向的连接，所以这个肩甲并不只是中间这个机械臂可以进行角度调整，肩甲的上端跟下端呢都是用球关进行连接的，所以也是可以进行单独的角度调整，并且调整的角度呢也是比较自由的。陆战的武装背包呢是一个不对称的设计，一边呢是一个能量罐，而另一边呢是一个收纳装置，收纳着一把能量剑，将能量剑拆分收纳在这个背包上面。这个不对称的设计呢，我还是比较喜欢的。能量剑收纳在背后的时候呢，还有一种披风的感觉。而本次呢，还提供了一个全机械样式的一个武装头，这个头部呢，不管是陆装还是空装，都是可以安装的，大家可以自行选择。陆战武装的武器呢，是一把脉冲尺，整体其实就是类似重剑的一个造型，当然你也可以理解为是消炎那种。能量尺的这个中间的特效键呢是可以进行拔插的，拔插之后是可以进行替换，替换出一个特效键更加巨大，并且带有一个能量波动的火焰特效。整个火焰做的呢还是比较有动感的，并且握感这边呢也是足够长，所以说是可以双手握持的。而整个手臂的支撑力呢也没什么问题，摆这种举剑的动作轻轻松松。而除开能量尺以外，陆战武装的另一个玩法就是背包收纳的这个能量键了。咱们将能量键的部件呢全部一个一个取下来。原来的能量键呢可以直接安装上剑柄，不过这个状态呢说明书上是没有的，不过整体造型呢也是比较完整的。正常的话是要将两边这个 C 扣的这个灰色零件呢取下来，然后呢咱们先前在背包上的那个 C 扣零件呢就可以直接安装在这个键上面了，形成一个完整的能量键造型。而能量键的键刃部分呢是设立了一个快拆的结构，这个呢是对应能量键超载的一个设定，模型中会附带2套不同的特效键，所以咱们可以通过安装跟替换呢实现不同的能量大件样式。而空装这边呢，背包是分为了大跟小，小背包这边呢是一体成型的一个骨架，可以通过机械臂来进行一个多段的角度调整。同时两侧的这个小推进器呢也是附带了展开结构，通过球关进行连接，咱们可以轻轻的将其往外掰。本来之后是不是有点像一个翅膀的造型？而内部这边呢也会有一个推进器的喷口。而大的空装背包这边呢采用的是一个对称结构，2大2小4个推进器装置。
小的推进器这边呢，采用的是一个球冠进行连接，可以调整角度，并且前面连接的这个装甲位置呢，也是一个转轴，所以也是可以上下调整角度的。大的推进器呢，也是通过球冠连接在机械臂上，机械臂跟球冠都是有多段的一个角度调整，所以整体的活动范围呢还是比较大的。几个推进器呢都具备展开的结构，咱们打开小推进器的外甲，内部收纳了一个推进器喷口，咱们可以向上进行一个翻出。大推进器两边呢是可以进行单独展开的，可以进行旋转的角度调整，并且连接的这个机械臂呢是双段的轴形关节，所以也可以进行一定程度的调整。中间的大推进器呢，盖板是可以向上进行翻出展开，内部呢是有2片蓝色的羽翼状透明件，也是可以进行角度调整，进行一个翻出的。而空战武装的专属武器呢是2把裂空手枪，手枪的枪口这边呢还可以安装蓝色的一个能量特效键，这样子呢就可以还原空战武装在空中远程打击的一个形态了。你以为只有手枪这一个武器吗？其实并不是，在武装腿部这边呢，同样有一个展开结构，咱们可以将这个盖板向上翻出，然后露出里面的一个枪口。枪口这边呢是可以安装不同长度的特效键，而咱们前面提到的所有展开的推进器呢，全部可以安装对应的特效键，实现一个全武装全搭载的一个效果。你看得见的孔洞全部都有搭载上对应的特效键，翅膀特效键、推进器特效键全部都有，是不是有点强制的感觉了？每个特效键呢都有对应的装配位，所以装起来还是比较牢固，把玩呢不会掉，但是比较尖啊，要小心手。支架的支撑呢也是比较牢的，所以还原封面的动作是没什么问题。这里有一点要注意啊，就是连接武装背包的这个小背包呢只有1个，好在背后的孔洞呢是可以直接安装武装背包的。然后咱们双束体再配上束体的手臂呢，也能实现陆装跟空装双摆的一个造型。2套武装呢还有一个联动玩法，陆装的剑跟空装的背包可以相互组合，这样子呢就形成了一个飞行器。而更巧的是，咱们先前提到的辅助战力的透明剑，现在就派上用场了，可以让艾莉西亚不依靠支架，自然的站在飞行器上面。最后呢，咱们来看一下本次黑天鹅艾莉西亚的一个支架地台。本次的支架地台呢是通过分件进行组合的，上下2部分，所以整体呢是可以进行拆卸的。当然，上下2个部分呢都有对应安插支架的孔洞，所以大家也可以当成2个支架来使用。上下2个部分呢，同样都是附带了一个打开的结构，内部呢是可以存放零件的。除开地台以外呢，还会附带一个透明管，咱们可以将地台拆分，然后安装在这个透明管上面，这样子呢就可以形成一个休眠舱的造型。内部的连接件呢，刚好可以安装在艾莉西亚背后的孔洞上面，这样子呢就可以将艾莉西亚安装在休眠舱里面，用来模拟各种小场景或者还原漫画造型都是可以的。整个休眠舱的尺寸呢是比较大的，所以其他的机娘呢也是可以适配，并且动手能力强的朋友呢是可以在里面加个灯的，这样子会更加好看。整体来看呢，本次艾莉西亚的玩法呢是比较多的，双束体、双摆的造型呢也是能满足大部分人的需求。面雕部分呢是我个人认为最出彩的一个部分，搭配上休眠舱的确实是可以形成一个桌搭的好摆件。作为开天机创的首款产品呢，在可动跟体型上面呢还可以进行优化。不过开天机创已经把机娘最重要的一个部分脸做好了，所以下一款艾莉西亚姐姐的这个机体呢，我还是比较感兴趣的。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大家对这款产品有什么疑问，也可以在评论区讨论一下。咱们下期再见了。